大家好，我是莹莹。今天来到重庆的南屏坝这个地方，我查了一下啊，是露营的最好的地方。今天就是来露营的，但是今天到了这儿啊，发现人还蛮多的，而且好热呀！而且我没有帐篷，没有天幕。我刚刚过来的时候看那边有租天幕的啊，我看看什么价，要是便宜的话我就租一个。那个帐篷天幕多少钱呢？天幕啊，小一点的。小一点的，都是个大，我们都是个大，都那么大，多少钱啊？150，150一天呀？哦，好价格。要个不吧？啊，我先看看啊。要不给少点儿？看看。哎呀，都能买一个天幕了，关键是没往那儿想。平时重庆太阳吧没那么大，今天赶上个大晴天。看这地方有点像大草原是不？这可是重庆的草原呀，就在江边上。150就不考虑了，即便给我便宜也就100吧，50块钱肯定搞不定了。晒呀！我发现了，凡是有一点美景的地方，那都能变成商业了。没想到这是一片平地哈，有点草，挺美的。还有租帐篷，我去问问。沙滩野，哇，开着这小车来租帐篷。这帐篷都是好几口人用的。这个天幕多少钱呢？租的话？150一套，都是这么大的？都是个大。哦。那个不嘛没得。包安装。对。你最便宜点的多少钱呀？有便宜点的。100的。120啊？都是那种蓝色的那个。蓝色的，小一点的还是？要小点的。那个今天没啥哟，这蓝色的。没想到今天太阳还这么大。你看你要哪一个？都是蓝色的那个，也就是那个，像做核酸那种木，那边那个啊，就那种像个烧烤摊上面带个顶那种感觉。对。啊，行，我知道了，好嘞，看那你们拿的嘛，给我们打个分嘛。我一会儿钻树林吧。那这面积嘛，还是要的时候。行。打个电话嘛。行。好，不租了，没必要。露营来了，其实要是有这个树的地方哈，在小树林里面找阴凉地方也行。这是个大平地。在重庆啊，像这样的桥有很多个，我经常看到，但是叫不出名字。我只知道朝天门附近的那2个大桥。今天约了个小伙伴啊，也就是我得管他叫弟弟啊。我们今天露营来了。南屏坝有个地方啊，看起来特别像草原。你看，如果我不说我在重庆的话，你们是不是以为我在内蒙呢？我们拿起桌子还有那个小椅子啊，我们把它支棱起来。这是我带的吃的，这都是这位老弟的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。桌子弄好了啊，带了点吃的。我买了1只鸡，1人半只。我带了一点葡萄酒，补充点维生素嘛哈。还有带了几片那种面包，吃了不太胖的。哎呀，在外面露营真的好舒服啊！但是过2天就不一定这样子了，因为重庆马上气温就上升了，一旦到了30度以上，露营就不好玩了。坐这晒会儿太阳。这酒啊都晒暖和了，这面包一晒了之后啊，特别好吃，好像刚从微波炉里转出来似的。航拍可以。今天带了一个摄影师小弟弟，上次跟我出去过的，玩的挺好的。因为这小弟弟吧，性格蛮好，他不怎么喜欢说话，他是喜欢做事儿。就比如说他自己拍照片呀什么的。所以我还是挺喜欢
跟他一起出来玩的。今天他开车，我带吃的。航拍就这么来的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，天马行空的生活，你的心了无牵挂，穿过幽暗的岁月，也曾感到彷徨。当你低头的瞬间，才发觉脚下的路，心中那自由的世界，如此的清澈高远，盛开着永不凋零的莲花。有一大哥刚刚骑摩托车掉沟里去了，这人和摩托车都下去了，然后好多人上来帮他忙呢，把这摩托车捞上去，太不容易了，还好人没事啊。放弃了，从下面走。其实这块地呢，就是江边。这江边也是没有平地的，如果水量大的话，哈，那这边都是江了。脚踩的都是泥。哎呀，重庆突然就热了，啊，山上都是雾蒙蒙的，全是湿气。